希望有更多的人得到救助，这令人心碎。我向遇难者家属表示哀悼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梅子，来自越南。3月21日下午，我在楼下带娃的时候，邻居突然告诉我，东航有一架波音737飞机在广济境内坠毁了，上面呢有100多人。听到这个消息后呢，我第一个反应是假的，肯定是造谣，绝对不可能。波音737飞机不是被好多个国家禁飞了吗？我还真的不相信会有此事，然后我就拿手机出来看的时候，才发现是真的。那一刻，我感到非常的震惊、难过和伤感，因为新冠疫情的肆虐本已让人身心疲惫，今天又传来东航波音客机逝世的噩耗，令人格外心痛。一架飞机逝世都是灾难，132条鲜活的生命，132个灾难和痛苦突如其来的家庭。空难最恐怖之处在于要活生生的面对死亡，从生到死，这清清楚楚的这几十秒内，恐怖和绝望真的不敢想象。我不想死，我想活着，行吗？这场空难仅是疫情笼罩下的我们，意外的时候真的不仅比幸福来得快，而且更是会横刀夺爱。我们的生命呢，多么单薄，不知道明天会发生什么事。所以呢，人的一生最重要的是，能平安、快乐、健康过的每一天。只愿我们身边呢，每个人都能平安、快乐、健康。我多么希望，真的只是一个噩梦而已。真的希望会有奇迹发生，在很近的某一天，他们都能平安回来。我们越南网友呢，也纷纷在网上留言关心和祝福所有人能平安归来。希望有更多的人得到救助，这令人心碎。我向遇难者家属表示哀悼。又是波音737，此机型在2018年和2019年曾发生2次亡人事故，导致全球全部波音737飞机被停飞，直至2020年，现在又发生灾难，令人心碎。我知道奇迹很难，但我仍然希望有很多幸存者。我向遇难者家属表示哀悼。听到这个消息，我很伤心。我向参与这次飞机失事的你和你的家人表示哀悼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我就分享到这里呢。灾难面前没有国界之分，希望东航事件多一点的希望，也希望呢全世界一起努力走出疫情的阴影。感谢大家支持和观看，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